想要看跨年烟花秀的宝藏生意了。除了要定一个晚上11点44的到领海上搭子，在45的时候准时上岛，最好是去友爱岛，因为不能见私岛，观看全时长30分钟的跨年烟花大秀以外，这几件事你一定要做。首先就是找你最爱的搭子送你这个1元好运礼包，直接拿这个爱意爆炸的双人动作，真的不要太可爱。然后在全服性值到达300万的时候，但是这个数字多少有点内容了，还可以拿一个发财树的背饰。接下来打开活动中心，才有好运连年的任务，可以拿一个好事相报、好运戏法动作，还有一个新年发财舞，这个一定要拿。从四面八方来意，我不想谈情说爱，耽误挣钱的。接下来就是咱们之前钓的飞船可以拿到岛上了，点击付费键下边的召唤飞船就可以了。岛上的还更新了一个爆竹小塔，白天也是可以看到烟花的，记得叫你搭子给你放。没有搭子的宝贝也不要急，我就是你的搭子。晚上7点钟准时开播，带大家一起玩，一起打卡拍照，一起跨年。跨年就是要红彤彤的才喜庆，记得换成红色裸蛋。